我们都知道多吃南瓜对身体非常友好。今天这个南瓜红豆卷我家已经做了无数次了，蓬松香软，还加了粒粒红豆，真的比面包还好吃，而且一次发酵，做法超简单。这里是190克蒸熟的南瓜，压成细腻的南瓜泥，放置温热不烫手后，加入3克酵母，先充分搅拌溶解，再加入大约300克普通面粉，搅拌成细碎的小面絮，先揉成粗糙的面团，不用发酵，我们移到揉面垫上，像搓衣服一样把面团搓光滑，然后搓成条，分成大小均的面剂子，小剂子立起来按扁，先擀成长条状，再撒上一层蜜红豆。蜜红豆我家一直吃的是这一款，它是独立小袋包装，干净卫生，容易存放，而且配料表只有红豆、白砂糖和水，小孩吃也放心。用手压一压卷起来，开口向上给它按扁。